好了，各位红衫军，啊，赶快上课了。啊，你们是不是得了一种讲话会死的病？没关系，我专治这种病的，好不好？真的，对，多讲一句话呢，学习就平均就多扣1分。你看这一个特效药有没有效？少讲一句话加1分。少讲一句话呢，有可能会加分，好不好？来，113页，第3。我看我还是抽人上来写好了。34号。举手。34号谁？啊？谁啊？我前面的。真的吗？讲谁都说。谁啊？后面的那一位。再高点。你可以再高一点。00是不是？你还好吗？你看起来气色不太好。刚睡醒，这个好，我看好像不太舒服，我们就再换一个人好了。黄埔军。我自己手压在这边，你自己看，我没有乱那个，我就刚乱点到这边了。怎么写？上来写。反正你们都在下面嘛，不听的不听，问的问，讲话的讲话，上来给你表现一下啊！上来，不要怀疑。啊？不会写。那怎么办？有没有人可以救他？有没有人要帮他的？艺硕，好不好？艺硕，上来烈士，上来烈士，不要废话。给你表现机会。你列个式子也要拿着一件衣服才愿意上来。你热吗你？今天没那么热吧？好，我们请那个艺硕老师为我们解答这一题。站住！别瞎想。如果我上课上成这样子的话，我不被丢鸡蛋也会被吐口水，好不好？你要解释你到底在写什么东西啊？所以你看，这就是标准的国中生的写法。不要讲的，答案对就好了。对啊，那你就回去念国中就好了。没关系，那你就回去念国中就好了。我跟你讲，不听老人言，吃亏在眼前啊。反正呢，你自己决定。洗什么手？黑板给我擦掉了，写乱七八糟的，下来好好列式，列乱七八糟的。好，来注意这边。老师还是要提醒大家即便你是念社会组的，你还是要在这个地方有所精进的，你不能比国中生还不如啊。你看你这样的列式就可以看得出来你脑袋里面的思考流程是怎么样子。你都没有把前因后果，还有一些前提呢，你都没有先做好。你这种解题我就说过，你一定要先确定一件什么事情，他到底要问什么。有时候我上来让你列式呢，不是让你把答案写出来就好，答案大家都有啊，不是都有解答都有吗？都可以看得到啊。重点是要看你这个人的你的逻辑思考有没有够精准。有没有完整？你看像艺术他这样子，他一定会有什么情形？他读书一定会有什么情形发生？你知道吗？公式一定会乱记，你记不清楚。单位
都不写。你看，他刚刚写完写一堆数字，没有一个有写单位的，那这样的结果是没有意义的，代表你的学习是破碎的，不够完整。你懂不懂？反正你要是一直按照这种方式学习的话呢，你就会发现为什么一天到晚，我明明好像有学过这个东西，我的东西好像有印象，我明明也列式也列了，可是为什么老师有些分数总是拿不到？因为就是东缺一个西缺一个，你懂吗？特别是你要练自然组的，以后是有非选的，非选，会有手写的。好，手写通常都是你们学生很崩溃的地方，因为你们国中从来没有训练手写的能力，对不对？你国中是不是大部分都是选择题？对不对？然后你在写的时候，你也不会再注意太多手写的技巧，反正你只要把答案弄出来，哦，反正你也不见得懂那一题的意思，它只是刚好蒙对，啊，你就觉得你会了，对不对？所以这是你们要彻底改善的一个部分，自己要知道，好不好？这题练是要怎么练？你要先把题目看清楚。他说呢，他要喝咖啡，他想要把20度 C 的500公克的水加热，然后加热至水沸腾，沸腾那个地方圈起来写100度。所以我们知道我的目标是怎么样，喝一杯水。好，是不堪的回忆。昨天有看过废话。哇，好，你什么兵？我是替代役。我是做公益的替代役，可以吗？来，赶快看一下，快点那个地方，我这一杯水20度 C， 我把它加热到100度 C， 下面要有火源。对不对？好，那现在他问我们说，他需要吸收热量多少卡？你把吸收热量这几个字划线。你看到这个字，你要知道，他问的是一种能量的一个变化。那你看到这里，你就知道，你整个热学里面要去计算热量变化的公式只有哪一条？我们刚刚写的，对不对？所以你自己在练习的时候，你就必须要把公式扎扎实实的先写一遍。可以吗？然后再看你有什么数据，再把它放进来，你才不会出错。好，你才不会出错。我跟你讲，即便是你现在在考试，你都要做这件事情。你不要觉得这只是一个小题，因为你现在偷懒，你总有一天会付出代价。而且通常那个代价都是在大考的时候发生，你就会那么不小心的就错一个东西，就会让你上不到你想要去的学校。达不到你想要的目标，所以你一定要在平常呢，就严格的要求自己，把这些事情呢做好。也许你在这个时候呢，平时考你这么做，可能会让你觉得说考卷写得很仓促，时间不太够用，那是因为你不熟。但是如果你用久了之后，这习惯你建立起来之后，你就会觉得很快，而且所有的东西你都记得一清二楚。我跟你讲，这就是学习的技巧，好不好？好，再把线索带进来，你看。而且那时候已经知道老师有说过一句话，每当看到这个公式的时候呢，质量请你用功课。如果今天题目我跟你讲，我这边我是写0.5公斤，我跟你讲就是会有人直接就给我写0.5下去，你信不信？就是有，啊，所以这地方质量500，写好，而且不是写数字就好。你看我在列式的时候，我单位是不是会跟着走？我单位有没有跟着走？跟着走，好不好？单位要跟着走。乘以比热，水的比热是1，比热单位也跟着走。再乘以一个温度变化，我的目标是100度，一开始是20度，所有的温度变化，一个 delta T 代表是用后来的温度减到什么？原来的温度，可以吗？所以不见得这个 delta T 不见得一定大于0哦。懂我意思吗？万一你是放热呢 ？OK， 哦，所以这个概念很重要，所以你一定要用后来的温度减原来的温度。OK， 那这样当然我们知道这地方多少
这地方是80，顺着把它乘在一起，得到多少？4，1、2、3。我是才知道4万卡的一个能量，你懂不懂？哦。你看我这样写，跟你刚刚那样写，就知道为什么我可以站在这边，你只能坐在下面。了解吗？呛回去。来啊，呛回来啊，来啊。Welcome， 哦。没问题啊，没问题啊。我突然挑赶上去过的球。去过的我不会，那没办法，你要找一个我们都会的来挑啊。我不会啊。打篮球。好了，就是玩男人的游戏，就是打篮球，要不要？可以啊。好了，不要废话。现在在录影，尊重，保持一下形象。好了，这个题目很简单，国生也会，但是老师其实是借由这个题目呢，点出来你们学习的盲点所在。因为我相信今天不是只有一硕是这样子，你看，甚至还有一些同学，他根本这一题怎么写，他根本连写也不太会写，对不对？哦，很多人啊，我相信不止一个，哦，所以你要赶快进入状况，好不好 ？OK， 7之1到这边，后面练习题哦，赶快写一写，来翻到7之2，赶快把握时间，哦，很多东西要讲，快点。好，我们进入7之2。来7之2的标题啊，肉肉的，我这边就不写了。总之呢，它就是在讲什么？我们学了很多能量，我们其实是学了很多能量，对不对？有什么呢？动能、位能、热能、磁能、电能、光能、核能，这么多能量。这些能量呢，讲穿了，它们的单位通通叫什么？卡。这边是用卡了，可是我们最常用的能量单位其实是什么？其实是焦耳。我跟你讲，只要是单位一样的东西，它们的本质就是全部都一样，它们都是同样的一个物理量。当然，它们就可以在之间做转换。OK， 那我们现在呢，就是要来介绍这个东西。好，那我们先介绍一个比较简单的。好，首先认识一个名词，应该不能说认识啊，复习一下，国中教过。有一个名词叫什么呢？叫力学能。有没有听过？来，力学能精神其实很简单。力学能呢，就是什么？你学过的动能跟位能呢，你把它加起来。可以吗？跟位能加起来。但是这个位能呢，其实包含在你们整个高中范围呢，包含2个，一个叫做什么 ？UG， 一个叫做 US。UG 叫重力位能 ，US 叫做弹力位能。有印象？其实我有讲哦，我有稍微提到哦，有没有？好，那动能呢？来这边再把它们的符号呢写一下。基本上呢，这个力学能这个地方的符号呢，我们习惯用这样子，一个 energy， 然后这边写一个 T，T-O-T-A。好，那以后写呢，我们就只会写这样子，就只会写这样子，可以吗？这边把它画弧一下。OK， 它会等于什么呢？动能呢，这个地方会有2种写法，有人会写 EK， 或者你有些看到书会写 K， 可以吗？都可以，你要知道这2个符号都有出现过，再加上位能，好，那我们就直接写 UG 加上 US，OK， 好，所以呢，这个物体把它这个状态的动能跟位能呢做相加，就是它拥有的力学能，可以吗 ？OK， 好，那这地方呢，我们要认识的是，那这个能量之间要如何来做一个转换？来，很简单，我们先画一个图，老师待会再用一个实际的例子说明。这个是地板，有一个物体在这边，高度叫 h。
来，这个国中老师呢，应该大部分都是这样子在教你们。如果你还有印象的话，他说所谓的力学就是怎么样？这时候他拿一支粉笔这样子，你看我这粉笔有没有距离地面一段高度啊？有没有？我现在有没有位能？那现在有没有动能？没有。那我手一放开之后嘞？有。粉笔是不是掉下去了？它掉下去的过程高度是越来越低，所以位能越来越小。可是你看它动能越来越大。对，然后呢，我说这是不是一种能量之间的转换？对不对？这很单纯。可是你会不会觉得不太能够接受？不会啊。不会吗？好，你可以接受就很好，你可以接受就很好。没关系，那我待会再讲到能量守恒的时候呢，再做一个简单的实例的说明，好不好？我们先呢就物理的部分做解释。来注意，当我们学到能量这个部分的时候呢，你开始要对能量有一些概念。我们能量呢，我们习惯，我们比较想要去了解的是它在初状态跟末状态的能量情形，懂吗？我们现在是不是在一个距离地面高度 h 的地方？我说这地方叫做 A 点，地板这地方叫做 B 点。所以我想要讨论的就是 A 点跟 B 点之间的这个物体，它的能量，它拥有的能量，的一个情况是怎么样？它是在什么情况之下位能比较多？什么情况之下动能会比较多？它又是如何做转换的？这个是我们来了解的部分。好，所以我们来分析一下。来，它在 A 点的时候呢，请问你，它距离地面有高度了，所以我会说它的位能是多少？位能是多少？哎，位能多少？啊？好，不好意思哦，我就跟你说忘记写，这个物体质量叫做 M， 那中间加号是 G 就不用另外写了，所以它现在的位能就叫做错。你应该问我，老师平位面在哪？哦，知道吗？哦哟，老师你好烦哦。不行，这个要很精确，你一定要先做确认，因为没有人规定你位面要摆这里，了解吗？这是我上次是不是有强调过的？对不对 ？OK， 好，我们现在确定这里地面叫离位面，好，那我是不是就可以安心的把这个地方的位能写成 mgh， 可以吗 ？OK， 好，那我们在这高度的这个瞬间呢，假设在这个瞬间呢，我是静止。所以代表我的 EKA， 我不要用 EK 好，我用 K 好，用 K 可能你比较不会混淆。好 ，K 就是动能哦 ，KA 等于多少 ？K 等于，可以吗？好，那我们接着再来到 B 点，来到 B 点，所以到 B 点之后，我的重力位能变成多少？啊？多少？孩子抬头看一下吧 ，B 点的重力位能是多少 ？B 点跟地板有什么不一样？没有不一样嘛，那地板重力位能是0，所以这点重力位能当然也是0，就这么简单嘛。怀疑什么？那 B 点的动能 ，KB， 你不要跟我说 KB 等于24哦。反应会不会太大？没有太小，没关系啊。好了，没事。动作真的有够丑的，不要跟我说你会打篮球，笑死了！来，动能是多少？错，不要急着回答，有很多前提。干嘛？你们两个是很像难兄难弟的。很像吗？很像吗？大牛与小来，动能很简单，你只要知道我落到这个地方的速度是多少，是不是这样子？没有问题啊。但是问题是，如果我们现在讨论的叫做理想情况，没有任何的能量有损耗、有损失的话，我告诉你，这个动能它就会直接的等于什么？
就想一件事情嘛，我一开始位能有这么多，然后动能什么都没有，然后最后位能全部不见了，这能量不会凭空消失，你懂不懂？而且我既然已经说了前提了，我现在不考虑一切能量的损失，那这能量跑去哪里？当然是变成什么？变成动能区，所以这地方呢会等于什么？可以吗？所以你透过这个关系式，你是不是可以把 B 点的这个速度给计算出来？懂不懂？所以题目就会这样考你啊。请问你哦，我在距离地面多高，东西放下一个东西，它的速度是多少？摸数是多少？对不对？所以有的地方就可以知道。我的 BB 会等于什么呢？来看一下哦，这边有 n， 这边有 n 是不是消掉？对不对？然后这边有个2是不是乘过来？所以右边剩多少？右边是2GH 等于 BB 的平方，所以 BB 等于多少？OK， 哦，所以你会发现呢，这其实就是在做这件什么事情，你知道吗？这个事情叫做这不就是自由落体吗？国中不是学过吗？对不对？但是你国中怎么学的？你国中是不是都在用运动学在学？用3大等价速度运动公式，他会跟你说距离地面多高，请问你几秒会落地？请问你末速是多少？是不是都可以用公式算？那我们现在是用能量，哦，一样可以做到这样的结果，而且你会发现你用能量算，通常都会比较好算，懂不懂？通常都比较好算，可以吗？所以你在这个过程之中，你就发现一个能量的转换，能量的转换。哦，那讲白一点，如果我还是对你们的这个反驳啊，真的是还蛮有意见的，太脏了。来，没关系，来这地方看哦，自己看。谈到力学能，我 A 点的力学能是不是位能加动能 ？mgh 加0等于 mgh 加0等于什么？就 mgh 嘛？你在怀疑什么？我们要骗你我没有要害你，我这么善良。好，来，所以你说的好不好？我的1点 ETA 1点 A 点的力学能就叫做什么？动能加位能，我写0加 mgh。那我请问你 B 点呢？B 点的力学能，看一下 ，B 点力学能是不是用它的动能多少？加位能多少？这两个人有发现怎么样？是不是相等？对不对？这就叫做力学能使。这叫做力学能守，可以吗？哦，所以力学能守恒呢，它在乎的是你要讨论的是哪两个瞬间的状态，这两个状态各自的动能跟位能相加的总和会相等，但是要小心，每一种守恒定律，每一种定律都会有它对应的前提，你要先符合，后面的学说呢才会成立。啊，你们学生呢最喜欢做的事情就是什么？乱用乱带，东学一个西带一个，前提呢都把它丢掉，这样是不对的。啊，这样是不对的。啊，就好像呢，抽烟可不可以抽烟？可以啊，可以抽烟，但是有一个前提啊，前提是你要怎样？过18岁。是嘛？
对不对？所以很多事情前提你要先知道，而且你要先满足它。那力学人守恒，我说他的精神就是什么 ？A 点跟 B 点的力学人要相等，但是前提呢？来，注意看。无能量散失，或静。也就是说呢，我对我这个物体而言，它没有额外的，它能量没有散失之外，它也没有额外的能量进来，你懂我意思吗？好，可以吗？比如说，我这个东西啊，你看哦，来，我做一个说明哦。等一下，看一下会不会好。用磨的。算了，来看这个，哎，里面有整包的，我要整包的。来看一下哦，好，回答我观念，会考哦，这样子。假设没有任何攻击存在，这个力学人有没有守恒？有，对不对？它这样子。有。好，那再来哦。好，现在考虑空气。你觉得力学人有没有守恒？因为一定有部分能量怎么样？损耗。好，再来。好，现在没有空气，你再看一下这样力学人有没有守恒？这样有守恒吗？这样有没有守恒？没有。觉得有的举手。来，再来看到那个气球。好，我举有啊。放下。觉得没有的举手。好，放下。当然是没有守恒。为什么没有守恒？我现在讨论，我现在针对的是这个东西哦。我刚刚这样掉下来，我踢它了，我是要给它额外的能量，是不是？是啊。所以它的力学人当然就不守恒了啊，你懂不懂？所以这就是所谓的有能量进入，懂不懂 ？OK， 这前提要知道。好，那这个地方其实要讲，它还会有一些专业名词，叫做保守力跟非保守力。可这个呢，不是在高一基础要讲，好，到高二我才会做说明。这个地方你只要简单记就好，只要没有能量散失或进入。哦，那没有能量散失，当然就是怎么样，不计一切的阻力跟摩擦力。懂吗？你的力学才会守恒，了解吗？好，好，那这样子的情况之下，来这些空格哦，自己填的好不好？应该都很简单吧？好，待会我再跟你讲到。那讲到力学人守恒之后呢，我们还有一个名称叫做什么？能量守恒。来注意，能量守恒呢，它是一个比较广义的一种说法。为什么？能量守恒两个字，能量代表什么？所有的能量都拿。力学人守恒是不是比较狭义？它只管谁？它只管动能和位，懂不懂？哦，那能量守恒呢，其实就很简单，因为呢，能量本来就不会凭空的产生或消失，所以我们整个宇宙。我们整个环境的能量是守恒，哦，什么意思？比如说，我们刚刚这个例子再看一次。假设现在有空气，我问你，我假设现在这个高度的能量位能叫做 mgh， 它掉到地上的瞬间，动能的量子还会是 mgh 吗？不是，一定比 mgh 来的大还要来的小。听得懂意思吗？我现在有空气阻力哦，对不对？所以我掉下去的时候，我原本有这么多的 mgh 的能量，好，我假设是1000好了。我假设位能是1000焦耳，掉到地板的时候，我的动能还会是1000焦耳，我的位能还会完全转换下去，我的动能是不是可能只剩900焦耳，对不对？那我这100焦耳跑哪里去了？
是不是摩擦生热损失掉了，对不对？所以呢，如果是照这个情境叙述之下，我的力学能有没有守恒？但是我的总能量有没有守恒？还是有守恒，你懂我意思吗 ？OK， 所以我跟你讲，力学能有可能是守恒或不守恒，但是能量，对，你没有听过一个名称叫做能量不守恒定律，能量一定都守恒，你懂吗？因为能量是广义的，好，它是广义的，但是力学能呢，它比较有严格要求，你只能讨论动能部位，而且不了解 ，OK。所以这地方我写一个关系式，能量守恒的意思是什么？我不要写这个，别的你跟力学的不一样，我这样写就好。我的一个状态的 A 点，我说我的 A 点的动能加位能，再加上 F， 再加上来看一下哦，看一下哦，大家都看一下，观念建立一下。我用一个数学式来写，我说我的能量，如果是讲广义的话，就包含它的动能、位能。这个小 f 呢，就代表摩擦力、阻力的意思，啊，代表一切的摩擦生热、阻力、做功，啊的能量，以及包含了其他所有能量，因为它有可能呢伴随着电能、光能、热能都有可能。这些总能量呢，永远都会是一个定值。它会跟你另外一个状态的动能加位能加，写到这边的录影录不到了。还是录得到，好，还录不到。它会是一个定值。可以吗？这就是一个能量守恒的一个精神，了解吗？可以接受吧 ？OK。我跟你讲，这很像什么，你知道吗？我跟你讲，物理哦，其实你知道很多金融界的人，他们都会去学物理。哇，那谈股票那这边稍稍的谈一下这个吧，因为这个算课堂上讲不太好。我跟你讲，整个世界啊，都在玩一个金融的数字游戏。你知道为什么有人赚钱，为什么会有人赔钱？你知道吗？不会算数不是有些人买股票会说啊，我赔了好多钱，你知道吗？对，他会不会看时机？不是我们不是看，我现在跟你讲理论的部分。我跟你讲，有人赔钱的原因就是因为有人赚钱。没错。对。懂我这意思吗？因为这世界上的钱其实是固定的，它只是以不同的形式在这个世界上流通，可能是美金，可能是新台币，可能是黄金，可能是呢股票，你懂吗？它是用不同形式在这个世界上流通，跟这有没有感觉很像？懂不懂？所以能量守恒呢，老师就喜欢把它想成金钱守恒定律。好，你看1、2、3、4，如果今天呢这个人亏钱了，代表他能量是不是减少？那一定会有人怎么样？赚钱，一定会有人增加。然后呢，整个加总的总额就会怎么样？就是固定值，了解吗？所以物理学的好，我跟你讲，你不要小看，很多地方用得到。特别说，你不要以后你要说那些社会组，我跟你讲，如果你以后念社会组是要走金融体系，比如说经济系、财经系，这些都是相当热门的科系哦。如果你物理能够学得好的话，你以后会比较轻松，因为很多观念其实是息息相关的，特别是物理的一些统计学，哦，因为统计学那边当然数学有一套统计，物理有一套统计，可是物理呢，统计学是牵涉到一些物理观念进来的，
它有包含了一些不确定性，跟我们整个金融市场的情况很像。因为金融的变动是不是没有人可以说我说明天一定涨几点，没有人知道，它包含着一个不确定性在，你懂吗？所以这跟物理呢是有一些连接，好不好？好，所以物理学的话还是有很好处。好，那第二段股票吗？我没有啊，没钱。当老师，卖房子去。当老师没什么钱，好不好？哎，老师，然后谁先说他市值蒸发？一样啊，一样意思啊。你市值蒸发就是你亏嘛，一定有别人赚啊，一定有别人赚，你懂不懂？反正这个金融游戏，你们长大有兴趣再去研究了。那老师呢，懂得其实也不多，老师也懂一些皮毛而已啦。哦，反正这个东西挺有意思的，好不好？买竹围高中吧，我想。有，请假那个吴校长。啊，开玩笑，开玩笑。来，废话少说，回到讲义上来，赶快大家把课文填一填，不要废话。看回来116页，力学的手纹，动能加位能称为力学的手纹，废话自己写。数学是那个自己下面右下角写一个小小的 t， 好不好？这个是老师的习惯，老师的习惯，写一个 t 呢，代表它是一个力学能，一个总和的概念，等于什么呢？黄色。